掌声欢迎 FIR 所带来的月牙湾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。月牙湾会唱吗？我们很快就要来办演唱会了，希望你们都可以到，好不好？谢谢 FR 为我们带来一首哇哦，真的把气氛炒得非常棒的歌曲。是，欢迎欢迎欢迎来到新加坡，很开心来到新加坡，真的真的。对，还有看到我们很多歌迷。Hello Hello。是，为什么为什么你们的这一次是三缺一啊？哦，没有，因为阿庆因为他临时兵役有点问题，所以出国有点他被卡在那个海关，没有办法出来。是，他是脚被卡到还是手被卡到？一些证件啊，不过应该这一两天就可以来了，所以今天我跟飞先过来。我和老师就是第一次这样子合体啊，是这样子的合作。哦，你们习惯三人行啊？对对对，三人行。哦、OK， 好，那当然这次来到新加坡嘛，也是注重要为我们的这个演唱会，就是第十行星演唱会做宣传。对，为什么会叫第十行星？
对，因为其实我们 FIR， 其实我们希望打造一个音乐的一个星球。那在这个太阳系有九大行星嘛，希望第十个行星属于音乐的行星，所以这个在今天的8月8号，我们也会在这个新加坡展开我们的室内体育馆的这个第十星演唱会，就是把音乐带给大家。2008年8月8号晚上8点，是大家都很期待，尤其是你们非常热情的影迷，有话跟你们说，来一起说，有什么要说？1、2、3。其实真的是很开心，我跟你讲，因为你难得来到新加坡嘛，所以所有的朋友呢知道你们要来，你看哇，一大班就马上聚集在一起了。从刚才就站到现在又坐不下去了，因为很嗨了。因为他们等很久，我们知道，我们从第一张专辑到现在已经4年了，那今年是第5年，终于要办演唱会，所以我相信他们等很久，真的等很久，我们也等很久，所以有很大的期待。不知道到时这个演唱会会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吗？会有很多惊喜，会有 surprise 劲爆点。那我们有很棒的特别来宾嘉宾，那这个等到明天记者会才能告诉大家。好，那也希望你们会演唱会成功哦。好，谢谢，谢谢 FIR， 谢谢。